不久前 UMW Toyota 刚刚在我国市场发布了这一个小改款的 Toyota Vios， 还有 Toyota Yaris 的规格还有价钱。这次的小改款除了外观升级加了 LED 的头灯组之外，它的这个安全配备也有比较大程度的升级，所以今天的影片我们将会带大家去看一看这个2020年的 Toyota Vios 还有 Toyota Yaris 有什么改变的地方。首先呢，这个外观上面2020的 Vios 和 Yaris 基本上可以说是一模一样，它们的主要差异只是在四门房车还有五门掀背车而已。在外观上面，我个人觉得看起来很像上一代的美国版的 Camry， 大家是不是觉得很像呢？不过不得不说的是，这一次的小改款让这个 Vios 和 Yaris 的车头看起来时尚了不少，但是在这个运动感的营造上面呢，我觉得比起小改款之前的车型呢是稍微差了一点。至于喜欢哪一种风格呢，就见仁见智，不过我还是很喜欢目前这个时尚风格的。它的这个全新的 LED 头灯组看起来非常的精致好看，不过相信只有在顶级版上面才看得到这个 LED 的头灯组，至于其他的版本也是有全新的头灯组啦，但是还是采用这个卤素灯泡。除了车头以外呢，这个车尾的设计啊就和小改款之前是一模一样的，毕竟是小改款车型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挑剔太多。总的来说啊，这一次小改款终于导入了这个 LED 头灯组，所以真的是要为 Toyota 点一下赞。而目前呢，日本的这个 B segment sedan 啊，在我国基本上都配备了 LED 的头灯组。在内装的方面，这一个小改款的 Toyota Yaris 和 Vios 跟小改款之前也没有太大的差别，主要的差异在于这个触屏主机。在小改款前的触屏主机的这个手机连接功能啊，稍微薄弱了一点。虽然说它可以支援这一个 Mirroring 的功能，但是这个 Mirroring 的功能其实不大好用。而这一次小改款呢，我们看这个唱机的设计虽然和小改款前的设计差不多，但是它支援了现在很重要的 Android Auto 还有 Apple CarPlay。所以在未来你开车的时候，只需要数据线和手机连接一下，你就可以在主机上面使用 Waze 或者是 Google Map， 非常非常的方便。这个真的比起这个 Mirroring 是一大进步，只是这个荧幕的尺寸好像还是有一点小啦。再来还有一个特点功能，就是这一次 Toyota 为这个小改款的 Vios 还有 Yaris 导入了无线充电的功能。这个功能就是可以让你的手机在没有数据线的情况下进行充电。在 B segment sedan 里面，这个无线充电基座的功能呢还是比较少见的。接下来安全配备方面也是这一次小改款 Vios 和 Yaris 的重点。其实在小改款之前，这个 Vios 和 Yaris 的安全配备已经是相当的丰富了，例如说全车系标配7个气囊，然后全车系标配 VSC， 除了入门版以外，全车系都有这个360度的环景摄像头、车侧盲点侦测以及倒车盲点侦测。但是这一次小改款为了应对两个大改款的对手，所以它导入了这个 Toyota Safety Sense 的功能，但是并不是完整的 Toyota Safety Sense。它拥有三个主要的功能，也就是这个前方撞击预警功能、自动紧急刹车，还有车道偏移警示系统。再加上原本已经有的安全配备啊，所以这一次 Toyota Vios 和 Toyota Yaris 的这个安全配备上面还是相当的不错。在引擎部分， Toyota Vios 和 Toyota Yaris 还是维持采用这个原本的 1.5 公升双 VVT 自然进气引擎，最大马力表现是 105HP， 峰值扭力140Nm，匹配的是 CVT 的变速箱，在 Vios 上面提供了换挡拨片功能。比较可惜的是啊，这个 Yaris 并没有配备这个换挡拨片。其实小改款车型不更换引擎还是情有可原的，因为这一具引擎啊，在2016年的第一次升级上面才刚刚使用，所以这一次不更换引擎也是在情理之中。如果要期待新引擎的 Vios 啊，可能要等待这个大改款的 Vios 我们才可以看到了。除了以上的细节之外，这一次 Vios 还有一个大惊喜。根据我国媒体的报道，这一次 Vios 会引进这个 GR Sport 的运动版本。这个版本不只是 Body Kit 而已，因为它除了 Body Kit 以外，它的这个悬吊啊将会经过重新的调教，因此这个 GR Sport 的 Vios 它的操控表现也会更为出色。但是比较可惜的是，引擎还是维持原本的 105HP 啦，所以这辆车都是让我们享受这个操控乐趣而已。但是也好过没有啦，因为之前的 Vios 的设定都是比较家庭用，都是以舒适为取向，这次多了这个运动版本啊，相信会吸引到更多年轻人去选择这一个 Vios。 这次 Toyota Yaris 还有 Toyota Vios 的小改款很明显就是为了应付那两个主要对手的大改款车型，所以在配备的升级上面是相当的明显。虽然说整体的细节跟小改款车型还是一样，
但是呢，它还是保留着它原本的优势，毕竟 Vios 本来也不差嘛。例如说，它有很好的隔音表现，很好的 MVH， 还有很好的舒适性等等。加上这次 GR Sport 版本的加入，可以让它吸引到更多年轻人的市场。就不知道各位对这两款小改款的车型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影片的下方留言，让我们知道哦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影片的全部内容。如果喜欢这次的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我们下一次的节目再见，拜拜。